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来N 与 LM 频道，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曾江的演艺人生。今日是继续讲这个他的演出列表的。咁1969年咧就有《飞贼白菊花》，咁就合作嘅咧就有《雪梨》《康威》，跟住《三招了》就合作嘅系冯宝宝，《七彩天堂》合作嘅系李红，《峨眉霸刀》合作嘅有萧芳芳、石坚、沈之华。黄飞鸿虎学斗五郎合作的就是关德兴，浪子佳人就有谢贤、萧芳芳合演，雌雄妙策就萧芳芳合演，艳合红玫瑰就陈宝珠、张仪合演，相思甜如蜜就陳寶珠合演，小武士同馮寶寶合演，飛女正傳就有蕭芳芳、龍江，玉女劍就有陳寶珠、陳好球，黃飛鴻神威伏三殺咁就關德興合演，黃飛鴻巧奪鲨鱼青就关德兴合演，黄飞鸿浴血流黄谷关德兴合演，七彩红男绿女有薛家燕、胡枫、苗家礼，夺命雌雄剑就同雪梨拍档，妈妈要我嫁就同萧芳芳、薛家燕拍档，血罗根就有薛家燕、雪梨，蔡李佛勇琴色魔就有薛家燕拍档，昨天、今天、明天就同薛家燕合作嘅，不敢回家的少女就同薛家燕合作，总有一天捉到你就有陳寶珠、薛家燕，嫁衣就有陳寶珠、薛家燕，青春仲就是同苗家麗合作，飛劍神童就馮寶寶合演，我永遠記着你迷你姑娘就同陳寶珠、胡枫合演，掌镇龙门同萧芳芳合演，小金刚冯宝宝、石坚，飞凤狂龙同陈宝珠合演，聚宝盘就有金川、周圈，昨夜梦云中就同胡燕妮合演，淘气姑娘就有恩真、湯蘭花，咁跟住就1971年嘅《黑白道》，就有黃宇、上官凌鳳門當户對，湯蘭花、柯俊雄合演，淘氣夫妻恩真、湯蘭花合演，宅梯恩真、胡燕妮、谢贤合演，跟住1973年福禄寿、游南洋就同迪拿拍档嘅，石破天惊咁就有于洋、欧阳佩珊，应召女郎就有陈平、李修贤，摇钱树咁就有孟莉、陈浩合演，跟住1974年《天天报喜》
另外有天堂就有阿波叔一齐嘅，一山五虎就有陈慧敏合演。跟住1975年，二世祖就有丁沛、梁兰恩合演。梁兰诗啊，唔好意思啊。跟住神星有许山、秦汉。跟住13不搭有叶枫、关山。跟住1976年未了缘就同萧芳芳拍档嘅。香港式离婚就同忝妮拍档。1978年 茄哩啡就同伊蕾、陈玉莲合档。1979年封劫咁就同孟子良、赵雅芝合作嘅。跟住去到1982年，咁第一套就系大鳄，就有黄元申、白英。野蜜桃就有卢国雄、陈丽丽。1983年狂情。咁就合作嘅就有新藤惠美。咁1986年刀马旦合作嘅就系林青霞。英雄本色合作嘅就有周润发、狄龙。1987年英雄本色第二辑，咁合作嘅就有周润发、狄龙。1988年《流金岁月》，咁合作嘅就有张曼玉、钟楚红。跟住1989年啦，《我在黑社会的日子》，咁就有周润发合演。《福星闯江湖》，咁就客串嘅。《壮志雄心》，咁亦都系客串嘅。蝶血双雄咁就有周润发、李修贤合演。跟住警察也移民就有邓浩江、陈恩健合演。跟住1990年小男人周记第二辑错在新宿，咁就有郑丹瑞、关之琳合演。跟住系都市杀星，咁就有张学友、谭耀文、黄祖贤合演。跟住系祝福，咁就有郑裕玲、叶蕴仪合演。咁跟住1991年啦，咁就中横四海，就有周润发、张国荣、钟楚红合演。跛豪咁就有吕良伟、郑则仕合演。何日君再来有梅艳芳、梁家辉、吴嘉丽合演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曾江嘅演艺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要唞唞先。喜欢呢条片嘅，请大家多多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 Andrew Lam 频道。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曾江嘅演艺人生。好，拜拜。